知心娘，快来，快来！你又想说什么？沙金刚，我好像看见沙金刚了，是你把他放出来了？是又怎么样？疯了，真是疯了，那可是千年的凶煞，要是他的魂魄全都放了出来，那可是要生灵涂炭呐。哪来的一千年呀？你这骗子，我可不会再相信你胡编乱造的故事了。你这小丫头懂什么？我可是最伟大的大巫仙，怎么可能乱说？要不是当年我献给藏尊一个阴命双胞胎，才平息了他老人家的怒气，这村子早就倒霉了。我还预言了你的转世，你看，你果然还是回来接受命运啦。我是藏尊之眼，藏尊之口，我不会错，我是不会错的。我还能继续留在阳世侍奉他老人家。真可悲，你这神棍最后还是疯了，活该。等我出去了就会报警，这个时代不会再有你们这些牛鬼蛇神的藏身之地了。村子的出口都被守住了，你逃不了。你是知心娘，你要去婚祭，平息藏尊的愤怒，证明我是对的。我会找到六藏灵塔，从那儿找到其他出口离开。什么？六藏灵塔？你怎么会知道的？不不不，就算你恰好听过灵塔，你也找不到位置的。不就是献祭纸新娘的那个老树底下吗？我还知道经书就藏在那里。不可能，你怎么会知道灵塔的位置？那可是没几个人知道的秘密。哼，逻辑推理呗。你们在书里写了那么多线索，你当我会像你这种山村老神棍一样没有文化呀？而且原本只是猜测，试着炸了你一下，你就全都承认了。你们这种老神棍啊，只会骗骗村里人，还没有尝过被别人骗的滋味吧？你敢小看大巫仙？等我修行结束，就会亲手烧了你。你在这里坐了这么久，其实是因为不能走路了吧？因为没有了价值，所以村里换了新的大巫仙，你就被扔在这里等死了，是吧？
燕，你又跑到哪里玩去了？这么晚了才回家。我和村头的莫奇姐姐在一起玩，我们一起捉蝴蝶了呢。你长大后要当纸新娘，要知道端庄，不能总是像野孩子一样到处跑了。快睡觉去吧。我知道了，妈妈。有藏尊保佑我们，什么鬼怪凶煞都不敢来藏林村的。你从小就期待长大后成为纸新娘，所以你才回到家来了呀。这都是幻觉，不要用我妈妈的声音骗我。你不记得了？你从小就喜欢听我讲藏尊的故事，所以你舍不得离开呀。够了，不要用这些话迷惑我。没人迷惑你，这都是你自己的心声。你在疑惑为什么当时爸爸妈妈愿意接受纸新娘转生为你？
刻不记得这种事情。那时候总是有个小姑娘在藏尊身边跑来跑去，就是小时候的你呀。是不是我不知道，但肯定不是你。你是个截瘫老头，根本跑不动。
我的女儿是要成为纸新娘的人，怎么可能和这种人在一起呀？我不知道梦中看到的是否就是前世的事，他让我觉得又熟悉又陌生。是啊是啊，这是突然塞给你的前世情缘，和现在的你无关，你对他可没有任何责任。这种事情真的太复杂了，我暂时还想不清楚。不用想了，你是纸新娘，有自己的意义。但是无论如何我都会解救他的魂魄的。你真是冥顽不灵啊。
气对抗，接受你的命运吧。爸爸也是这样想的，所以我们才让你回到这里来呀。我知道父母搬家就是为了救我，所以这么多年来他们从来不和我谈论老家的事。其实我是瞒着他们偷着回村子来的。为什么要回到这里？你其实并不在意这个前世的陌生人吧？看，他送你的玉石已经被你砸掉两次了。玉石只是一个物件，如果那个人当时在场，也一定会让我用玉石来自救吧。不要想用混淆概念的方式来迷惑我。都是些可怜的孩子，现在你们自由了。你生前杀了那个人，结果死后却被囚禁在这里用来封住的，真是自作孽啊。但是你现在也可以解脱了。在说什么？我都没谈过恋爱，怎么突然？如果真的是转世，那我什么都不记得，还算是祝小红吗？真是个困难的哲学问题啊！在这里困了一百年，很不容易吧？算了算了，你快走吧，转世投胎去。我们这辈子是来不及了，也许下辈子还有机会。好像《聊斋》中就有这样的故事，有个鬼魂一部分灵魂投了胎，主魂却心愿未了，一直在徘徊，最后主魂回到了身体，立即就是个适龄青年。但这故事也太离谱了吧！这么多年来，这人的身体难道一直都是个生活不能自理的傻子？没办法上学吧？我在说什么呀？又在胡思乱想了。好了，再见再见再见，放心走吧，我会逃出去的。
必要再被利用，转世投胎去吧。不就是砸了你的存钱罐吗？男孩子不要太小气了，就像平时那样，在我眨眨眼的时候，跟着你的小女朋友一起突然消失吧。早就预言到了，你会来到这里。是啊是啊，正常人的智商都能预言到我会来这里，更何况还有个半死老头告密呢。你们肯定不是通过我来的那道门里进来的，那就说明这里果然是有其他通道。放弃吧，逃不出去，这里机关重重。我都能走到这里了，你觉得还有什么机关能挡住我吗？你们还傻站着干什么？快把纸心娘抓住啊！他手里拿着的那个是不祥之灵吧？这就是那个能带来灾祸的灵的。听说2000年前又来了，你们的六藏菩萨都没有2000年历史吧？哼，就算你拿了那个东西，也是没法对抗藏尊的法力的。困扰的桃梦烟。
学家都答不上来吧？我做我自己就行了，你管我叫什么长什么样呢？那你又知道自己是谁吗？装神弄鬼的面具人，欺诈村人的神棍，为了早点上位把前辈丢进地宫的六藏菩萨之口条，口舌。就是自己赋予的，就是因为生命太短暂，所以才要走自己的路。我这读过书的人，就是和你这山村老神棍不一样吧？你是不是听都听不懂啊？还有这么多手臂，这六藏菩萨是个蜈蚣吧？没完没了的。哎呀，没关系，帮了大忙了，剩下的交给我吧。自己的路，你们根本没有力量，走自己的路的。跟着你的规则走了，我的心境我自己做主。阴童子就是些可怜的孩子，因为你们的疯狂迷信而失去了生命，这不是他们自己的选择，他们只是些顽皮的孩子。这个年纪应该在捉迷藏捉蝴蝶，而不是成为极品后为虎作伥。至于这个老无险，杰他老头根本挡不了我。这不可能，你怎么能驾驭得了那个铃铛？有可能我有大智慧，也可能是你们太把铃铛什么的当回事儿了。你心有疑虑，是对六藏菩萨不敬，所以就有了破绽。你看我学你们的神棍风格，学得像不像啊？别得意太早，藏尊的神通是无穷无尽的。就凭你这样的小姑娘，怎么可能战胜藏尊的神通？没必要战胜谁啊！你看，我已经趁机走到哪儿了？这老木箱子还真是和你们的村子一样陈旧腐朽啊！你猜猜，我想干什么呀？不行，经书可不是你能碰的。住手！你想干什么？都别发愣了，快阻止他！
快停手，藏尊会降罪给我们的。天干物燥，小心火烛。不不，江叔，江叔，一千多年前就该有人这样干了。经书烧起来了，快灭火，快灭火，快灭火。这样就全都崩溃了，没人管我的话，那拜拜了。